家好，来，我顺便跟大家说一下，我们那个飞恩模型，我们预计在今年年底，2021年年底，我们这里原本的店面这里会全部改装做一个专业模型店。啊，问题是把我原本的旧的东西清掉需要时间，所以尽快啦，看能不能在今年年底之前把它搞定。如果不行的话，就明年出吧。对，反正20多年累积起来的东西实在太多了。好 ，OK， 来，我今天要跟大家介绍一下瑞飞陀螺椅怎么使用。很多人买了瑞飞陀螺椅，它第一点是做什么，知道吗？拔掉。很好用的东西为什么要拔掉？他们是不会用、懒得用、不想学。对，然后我们今天我跟大家教一下最简单的方式。不是说最简单啦，跟你原厂它说明书写的不够详细的，我今天拍影片跟大家再详细讲一下啦。这样子，它是一个很好用的东西，对啊，所以如果你有装好用会用的人整钢簧一杠，不会用的人拆了拔掉，拆了拔掉我给你回收哈，卖我了，OK， 来，我跟大家说一下哈，瑞飞陀螺椅重点之一，如果你飞机FMS 的飞机来的时候，它是装在飞机里面的，那听好，它的参数就是 OK 的，就是已经把这台飞机需要的参数，正确的参数，它已经用好了 ，copy 好了，然后装到飞机里面。好，如果你是拆开之后，陀螺椅是另外装的，不好意思，你一定要到那个我们的那个 Google 网址上面可以去下载瑞飞的程式，下载瑞飞的程式来输入到里面去。跟大家说一下这个你要分辨这两点很重要的哦，两点很重要。一个就是瑞飞如果是装在飞机里面的，那就是它已经把参数写好了，你直接线插一插就可以用了。如果你是拆开之后，瑞飞是放外面的，你一定要上网去抓它的参数，然后输入哦。它的怎么输入？那教学方式我的 YouTube 里面也有，对，我会做网址连结在下面吧，你们再点上去看。OK， 然后今天的话来跟大家说一下，如果你是外接的话来，如果你是打开是外接的话，这个是 USB 的线 ，Type-C 的线，然后接电脑 ，USB 接电脑，然后这一边。这是插那个伺服器的，飞机的伺服器先经过这里，然后这里输出，经过陀螺仪之后输出到接收机上面，对，然后它的一样是1是副翼，2是升降，3是油门，4是方向，5第五洞听好，第五洞是3段开关的切换，3段开关的切换，如果你是传统的接法的话，你5洞都要插。如果你是 S Bus 的切法的话，那你只要插最后一洞第5洞 S Bus 一条线就好了。这样子，看你是怎么接法。传统接法5条都要切，如果是 S Bus 就是插1条就好了。OK， 跟大家说一下这个。然后，好，那我这台飞机本身里面就有瑞飞陀螺椅了。好，那我们现在把它，你不要通电哦。接电之后，把它固定住。好，遥控器打开。好，来哦，重点来了哈！我现在已经通电了。瑞飞，注意看，它会校正你。如果已经装好的话，它会校正，副翼先动，然后升降先动。有看到吗？没看到，我重来一次。来。举例说，我们现在飞机全部装好了之后通电，记得瑞飞它会校正它的电条电变它会先叫，注意看一下副翼，升降，这个叫校正，你只要通电以后它会校正 ，OK， 然后记得你要切，我们一定要在遥控器里面，很多人不会用。AT9 任何遥控器都可以用，一定要设3段开关。
我刚刚不是有跟大家说了吗？哦，这一台守护者我的第5栋，哦，第5栋我是设那3段开关，我是把它指定到这个地方，我把它指定到这个地方，这个我指定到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哦，这个地方。如果你的飞机听好，如果你的飞机它是有警翼的功能的话，哦，警翼的功能，瑞飞它的设定就是这样子。听好，如果你是只有4动，副翼、升降、油门、方向，第5动一定是瑞飞。如果你是有收脚的，没有警翼的，好，来，副翼、升降、油门、方向。收脚，第6动就是瑞飞。如果你是有收脚又有警翼的，来，副翼、升降、油门、方向、收脚、警翼，第7动就是瑞飞。听得懂吗？意思就是瑞飞那一个开关一定要设在你所有的孔位的最后一个位置。哦，4动的你就设第5动，6动的、5动的啦，瑞飞就插在第6动。如果你是7动的，1、2、3、4、5、6，你瑞飞就插在最后一动，哦，这样子。因为我这一台是4动的飞机，我现在已经设定好了。然后注意看，它的瑞飞它会显示颜色哦。来，科普看一下这里。它现在在全自稳的模式之下，这里看得到吗？它是红灯，恒亮红灯，哦，恒亮的红灯。好，那第2段关灯不见了，哦，不是，是闪烁，哦，第2段闪烁，这是关副翼，就是关陀螺，陀螺可以关掉。然后第3段打开，快闪，哦，这个是半自稳，哦，半自稳的模式。好，一般我们都是在半自稳，老手都是用半自稳飞，新手是用全自稳。哦，对 ，OK， 它的颜色有分哈，然后我再教大家一个比较好分辨的一个方式。你要怎么？因为你陀螺仪是装在里面嘛，你也搞不清，有的人会搞不清楚你的飞机，到底有没有陀螺仪有没有做动嘛，对不对？然后跟大家说。我现在，如果你是全自稳的模式之下，全自稳哦，哦，电灯是很亮红色的，你把飞机反过来，来，注意看一下，你看它的副翼，哦，剧烈的抖动。因为全自稳在飞行的时候，飞机它没有做翻滚，它没有办法做翻滚的动作，所以陀螺仪它会强制让飞机永远平飞，所以你飞机只要反过来，它马上会帮你修正到平面。所以你只要搞不清楚全自稳、半自稳，很简单，你飞机把它反过来，你就知道你是否是全自稳还是半自稳。对啊，这一个的话哈，这个功能有一个好处，如果你是新手，你在飞行，哦，它很钝，就钝呢，我们在转弯会绕一大圈，哦，新手的反应是很慢，所以这个在飞，他们合适他们的手感。老手的话哈，这个功能我们可以当做一键救机的功能，不会，你翻滚翻到天花乱坠。已经快要掉地上，你自己都已经分辨不清楚，你把它切到全自稳，它飞机整个会把你拉平，就好像一键救机的感觉。它飞机都快掉到地上了，切进去，飞机马上给你拉平，你总该知道，平飞了，你就可以把它飞回来，这一键救机，哦，这个方式很好用，哦，新手当作是在练习用，老手它可以当做救机用，好 ，OK， 然后我们现在开第2段。第2段是快闪，完全没有陀螺仪的作动。有的人他东西拿到之后，他直接把它拔掉，你也不需要拔掉啦，你只要把陀螺仪关掉就好。哦，关掉，哦，它就没有陀螺仪的介入，完全它都不会有陀螺仪的那个滴滴滴的声音。
好，来过来。半自稳模式，半自稳模式很好用哦。它现在有陀螺仪的介入，它反过来，它不会强制跟你翻过去，就跟你正常飞一样。对，所以像我 FMS 的飞机，我都是会开那个半自稳。半自稳的好处让飞机会更稳定。你在飞的时候有侧风、有强风，它会在强风、侧风之内，让你的飞机会可以修正稳定飞行，而且它不会影响你任何的做翻滚啊、急拉的动作都不会影响。对，它是一个很好的东西。然后很多人会问我说，瑞飞可不可以装在其他飞机上面啊？当然，你要装也可以，可是你会碰到一个问题，应该会说是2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说，你的伺服器会反向，因为它是瑞飞的陀螺仪是 for FMS 的飞机，for FMS 的飞机。如果你装载到类似 L39啊什么的飞机的话，你装上去，它有可能复翼，有可能方向，有可能升降是反向。那时候你要装一个反向器，可以解决这个问题。反向器我们有卖。然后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瑞飞 V2 它可以选很多飞机的机型，你变成你要去选，你变成说这一台飞机我要装载到不是 FMS 的飞机，可是它有襟翼，它有收脚。你要从 FMS 飞机里面去找哪一台飞机有襟翼有收脚的，然后把它灌进去，然后你要做调试跟试飞，你要飞上去才知道这个参数合不合适你这一台飞机嘛，不合适下来再叫另外一台相关的再上去做试飞瑞飞的陀螺仪可以用在其他飞机的，当然可以，只是你要做这2个动作，一个是调试能不能用，另外一个是一定会碰到反向的问题。OK， 那我再跟大家说一下对，你瑞飞开的时候，你一定要做3段开关，你要把瑞飞的如果你是插在第5洞，如果你是插在第6洞，如果你是插在第7洞都没关系，反正所有的台线的最后一个位置就是瑞飞的位置，听得懂吗？然后你一定要指定3段开关，你没有指定3段开关，它只要一通电，我猜应该都是全自稳所以很多人说飞起哩那这拍飞我没行啊，因为你没有切到3段开关，你要指定到3段开关，3段开关你要怎么指定？随便你啊。遥控器上面很多3段开关的孔位，你要去你的功能的选项，把那个第5洞、第6洞或第7洞指定到任何一个有3段开关的地方，指定这是自由指定的，所以你要去翻你的说明书，翻你的遥控器要怎么指定，这样子。所以今天的瑞飞的陀螺仪怎么用，基本上跟大家讲解一下。一样我再重复一次哈。这边，如果你是拿到这一种放在箱子里面自己装的，你一定要上网去更新你的那个瑞飞，跟它同机型的，然后副翼、升降、油门、方向这4个位置就插到这个地方，是副翼的哦，就是飞机上面伺服器的就插在这个地方，然后经过陀螺仪这个地方再接到接收机上面，接收机上面，然后一样，第1洞副翼，第2洞升降，第3洞油门，第4洞是方向，第5洞就是陀螺仪的作动。如果你有收脚跟襟翼的话，瑞飞这一条线你就可以接到最后，你所有都插满的最后1洞就是了。反正你所有孔位都插满，最后1洞就是瑞飞的开关。然后遥控器一定要指定，通道一定要指定对哦。很多人说道贺那北用紧，那就是你通道指定就对。AT9 也可以用啊，任何遥控器我 AT9 华科我都可以用啊。对 ，OK， 那基本上瑞飞的陀螺仪，怎么使用，我们用讲解的方式跟大家讲解一下。OK， 好，就这样介绍完毕，拜拜。